我是在大四的时候看这个一路的这个我们的石窟。哦。一路的石窟有一件作品把我给震住了，就是武则天墓也前面的两对狮子。我觉得这个狮子跟那个西方的狮子完全不同。我这个狮子体积不大，那边满山遍野的两个山那个山包那些东西，我说这个两个把这个领域能震撼住，我的这个东西不得了，而且记忆非常深刻，很有趣。后来不是我们有个课程叫环境设计课，就是说一个给你一个环境啊，你要设计一个像是户外的一个雕塑，那他的题目就是做一个纪念碑，我就做了这个狮子搁在那儿。那个老师说，你这个叫什么纪念碑啊？啊，他说这不是一个古代的一个狮子吗？怎么做成一个纪念碑啊？按照纪念碑应该是西方式的，有故事有人物这样的一个纪念碑，你怎么就做这个？但是就说这恰恰反映了我当时的一个心情，一个就是说中国的东西对我的震撼，这个狮子对我的震撼，还有一个就是说我觉得这个纪念碑，我的理解，就是这种精神嘛。我说人有这个狮子的精神，那不是留在我们，不是就是一个英雄嘛。我的理解就这么简单。就是说单纯做了个狮子，就说我的是这个，这就是我的纪念碑。对。那您那个课没及格吗？他是给我及格了，他觉得你想法不一样，只是就是不是一个正常的理解的纪念碑，而且这个呢也是也反映了我的一个性格。就是这里面一个是要有想法，还是要有勇气，是吧？我觉得一个东西，你要是跟他一样，就没有创造力。就我自己今天劳动的成果就没有价值。我觉得不一样才有意思。包括我今天在我给学生说，你不能像我，你一定要跟我不一样。但是我也看到，比如说有些教学真的是一个非常误人子弟的。必须不一样，必须有自己的理解，必须有自己的表达，其实必须要给你不一样的一个成果。